Elva得怪病 台版泰勒絲是鲜肉屡败屡爱Elva 历来男友一字排开都是鲜肉等级，脸蛋跟身材又都素质颇高，网称美国有专列男神的女星泰勒斯，台湾则有 Elva。 又因为泰勒斯还是 Elva 的后辈，泰勒斯甚至还被网友取名叫做美版 Elva。回顾 Elva 一长串的情史及绯闻惊人，他自己则下了注解，也许年龄有些差距，我们因为价值观跟个性确实有些不适合，最后决定分开。我从来不是希望交往多么富有的人，